掌握篮板球，掌握命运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虎，订阅频道，一起掌球。勇士官宣签约萨里奇，拉高勇士第一高度的欧陆常人。勇士今天正式官宣签约萨里奇，和他签下一份为期一年的合同。这位28岁的克罗地亚常人迎来了他在 NBA 效力的第五支球队，也是最接近总冠军的一队。身高2.08米的他入队后，如今是勇士第一常人。萨里奇加盟能给勇士带来什么？萨里奇在选秀夜被魔术选中，随后交易到76人，此后曾效力过森林狼、太阳和雷霆。勇士是其效力的第五支球队，勇士希望萨里奇能起到2021-22赛季奥托·波特所发挥的作用，充当勇士的第二串联点。萨里奇生涯场均有接近2次的助攻，他即将扮演类似波特、别利查和安东尼·兰姆此前的角色，而这一角色杰·迈克尔·格林并未能成功扮演。他也成为勇士新任总经理麦克·邓利维手中活用的一枚棋子。Anthony Slater 还确信，球队新援保罗很支持球队引进萨里奇，二人在太阳有过合作，预计会在勇士的第二阵容出场时配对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自2015年以来，勇士4次夺冠，阵中都有一名东欧地区的中锋出场。不知萨里奇此次加盟会否给勇士带来好运气？萨里奇有一手不错的投篮，还有一手欧洲常人拿手的策应功夫，非常适合在勇士的第二阵容中讨生活。最重要的是，他现年才29岁，正是一名球员的黄金时期，勇士引进他算是天作之合。萨里奇还拉高了勇士的身高，今年休赛期勇士用保罗交换普尔，但球队整体身高却不见高，一度勇士队内身高超过2米的就4人，而且无一人身高达到2.1米，体型严重迷你。萨里奇的身高为2.08米，并不算过分高挑，在勇士却是第一高度。如果后续的引援不再有添加的话，那么萨里奇将在勇士一栏中山小了。萨里奇于1994年4月8日出生于克罗地亚，他自小便和篮球结缘，他的父母普里德拉格和维塞林卡都曾是篮球健将，他也获得了大号面、超级达里奥和西西 CC 等绰号。2009年年方15岁的萨里奇就开始在首都扎格拉布的球队中开启了职业生涯，此后在扎格拉布的3支球队中辗转效力，3次入选克罗地亚联赛最佳阵容，2次当选该联赛最佳前锋，1次随队夺冠，并当选总决赛 MVP， 并2次荣膺克罗地亚杯赛冠军。此外还2次当选 FIBA 欧洲最佳青年球员。2012年，已在克罗地亚国内无发展前景的萨里奇萌生了出国的念头，并和土耳其联赛豪门 Anadolu Efes 签下了4年合同，并在2015年随队分别夺得土耳其杯和土耳其总统杯冠军。2016年，他在投篮上打出50+40+90的佳绩，入选180俱乐部，罚球命中率还领先土耳其联盟。早在2014年，萨里奇就和 NBA 挂上了关系，于首轮第12顺位被魔术选中，随即被送至76人。而2016年，在土耳其联赛已无发展前景的他登陆 NBA， 签约76人。初入 NBA， 22岁的他就在菜鸟赛季取得12.8分、6.3个篮板、2.24助攻，入选最佳新秀阵容一队。第二个赛季，他场均得到14.6分、6.7个篮板、2.6次助攻，总命中率得到45.3%。三分命中率达到39.3%，视为生涯最高光一季。该赛季，他还随队参加了季后赛，76人首轮4-1干掉热火，第二轮1-4负于凯尔特人。不过好景不长，在2018-19赛季中途，为了引进吉米·巴特勒，他被和贝勒斯·科温顿2022年次轮签一起，被送到森林狼。在森林狼的68场比赛中，他的数据下滑到场均10.5分、5.5个篮板、1.5次助攻。赛季结束，他被送到太阳。2020-21赛季，萨里奇迎来了生涯首次总决赛之旅，他场均得到8.7分、3.8个篮板、1.3次助攻。在艾顿的身后出任替补，太阳在新加盟的保罗带领下，在西部联客湖人、掘金和快船队时第3次闯入总决赛，但最终还是遗憾的2-4不敌雄鹿。2021年夏，他接受膝盖前十字韧带手术，缺席了整个2021-22赛季。在2022-23赛季复出后，他在太阳出战了37场，首发12场，场均得到5.8分、3.8个篮板、1.5次助攻。在2023年2月，他又在一笔交易中被送至雷霆，在雷霆他出战20场，场均得到7.4分、3.3个篮板、0.9次助攻。雷霆取得40胜42负，附加赛首轮击败鹈鹕，第二场却负于森林狼。萨里奇也无缘生涯第3次季后赛。
萨利奇是勇士很有意义的一次补充，而他也将借助这次机会迎来生涯第三次季后赛之旅。在勇士，他有熟人，可以和保罗在一起谈比赛，这对他是好事。萨利奇究竟能在勇士起到多大的作用？我们拭目以待。49+24+8，勇士两新人打疯了，这次捡到大宝贝，一人可以留队了。最近一段时间，夏季联赛相当的热闹，大家都知道，尽管夏季联赛不会有球星上场，但对联盟一些边角料球员来说，这是他们最好的机会，主要还是因为一些球队也会通过夏季联赛来考察球员。勇士作为联盟豪强，休赛期的补强动作也是有的。现在勇士的宗旨就是花小钱办大事，他们也可以在夏季联赛中观察球员。就刚打完的一场夏季联赛来说，有两位球员需要注意，勇士管理层可以考虑考虑了。49+24+8，勇士两新人打疯了，这次捡到大宝贝，一人可以留队了。提起基诺内斯，这位球员大家也比较熟悉了。在22到23赛季的时候，基诺内斯为勇士打了4场球，只不过他是打酱油的存在，但在这4场比赛中，基诺内斯还是给人留下了深刻印象。今年夏天，基诺内斯为勇士打夏季联赛，就刚和独行侠打完的这场比赛来说，基诺内斯就展示了自己的能力。全场比赛下来，基诺内斯尽管投篮效率不是很高，但他能用不罚球的方式攒分，拿到了29分，加14的在场正负值也很不错。另外一方面，基诺内斯还抢到了7个篮板球，以及送出来5次助攻。整体来说，基诺内斯是勇士夏季联赛重要得分手，扛起了球队进攻。另外，我们还要注意替补席上的佩里。小伙看似是替补，其实享受的是主力球员的上场时间。佩里出战了30分12秒，出手9次，命中7球，另外罚球线上6中，拿到了20分，是替补席上最高分。加19的在场正负值也是全队最高。更重要的是，小伙还统治了篮板球，抢下了17个篮板，其中有4个前场篮板。当然了，佩里这边还送出了3次助攻。佩里在这场比赛拿到20+17+3的数据也是相当的不错，抓住了机会表现自己，让自己有了更多的留下来的可能。勇士佩里和基诺内斯合力拿到了49+24+8的数据，可以说是彻底打疯了。在夏季联赛这种比赛中，能有这样的数据和表现，也是相当的有存在感。对于勇士来说，这次也是捡到了大宝贝。佩里是朗米零散的风险，留队可能性不大。不过勇士可以给出基诺内斯一份双向合同，双向合同大家也都清楚，像这些角色拼图们，他们也能接受，因为留在联盟是第一步。其实现在的勇士给底薪也是相当的谨慎，因为给出底薪的话，球队到时候就要付出成倍的代价。对于勇士而言，接下来还可以继续关注这帮打夏季联赛的球员。这些球员想要留队，他们还是要有持续稳定的发挥，这点需要他们做到，而且必须做到，因为他们处于联盟边缘。勇士101-118惨败火箭。这场比赛勇士一度落后23分，惠特莫尔与波杰姆斯基的比拼，白魔师大获全胜。火箭20顺位新秀打的勇士19顺位新秀满地找牙，勇士队的球探团队真的无地自容。时间回到选秀夜之前，根据 NBA 记者 Brett Siegel 报道，在惠特莫尔顺位下滑时，洛杉�矶湖人17、亚特兰大老鹰15、金州勇士19三支球队分别讨论过用首轮签选中他的可能性，但因为谣传的膝盖隐患与性格问题，老鹰选了巴夫金，湖人选了西菲诺，勇士选了波杰姆斯基。阿波与白魔的直接对话，白魔21中11拿下26分5篮板1助攻8抢断1盖帽25，阿波8中4拿下10分6助攻3篮板1抢断55，数据、效率、胜负均完败白魔，两人的身体天赋等级更是有助天壤之别，白魔是全方面包围阿波。勇士数据专家 Dalton Johnson 写道，波杰姆斯基上赛季场均19.9分，命中率48.3%，三分命中率43.8%，夏季联赛5场场均10.6分，命中率30.5%，三分命中率26.1%。之前凯文·奥康纳对他的分析是，典型的勇士球员，投篮手感十分柔和，作为新秀可能有机会登场，但勇士后卫过多，他应该会在第二年进入勇士轮换。反观白魔夏季联赛，场均31.5分钟拿下19.3分、6.3篮板、2助攻、3.5抢断、0.3盖帽，命中率45%，三分命中率27%。他的命中率比投篮手感柔和的阿波还要好。勇士队这是不是亏哭了？
有时候谣言真的很要命，正如被福利所说，威少的合同跟他的表现无关，因为媒体的评论会影响合同。威少仅拿300多万都是因为媒体的炮轰，白魔下滑15个顺位也是因为媒体莫须有的伤病隐患与性格缺陷。